这个还挺好看的，谁的呀？我打开看看。哦，原来是，Alex生儿子的喜蛋呀。哎呀，何锦华也生儿子了呀。你看看蒋思远现在那个样，能不能跟他养老还是个未知数。 反正现在跟秦哥、小爷也没啥区别，人家一男一女凑个好，他凑什么呀？他们家凑不成好，他们家什么条件？我们家什么条件？他们家凑不成好，我们家就凑不成吗？我生了个儿子，一定是个好子。怎么又提生儿子的事情了？Alex生儿子关我们什么事情啊？别人能生，我们为什么不能生啊？ 本来我没有这个想法，现在好，想明白了，鸡蛋绝对不能放在一个篮子里。我要把我的优秀基因再我们家传承下去，再多生几个。 我先去做饭啊。